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秒飞食屋，我是飞哥。今天和大家分享如何用铁锅煎鱼不粘锅。如果大家平时煎鱼煎不好，那就看完本期视频。今天买了一些河鱼，这个是翘嘴。河鱼呢，一般都是杂鱼比较多。这个是花鲈，这个是荷花鲤，这个荷花鲤也是活的。其他的都死了，翘嘴是死的最快的，你不要奢望它是活着的，很难的。好，我们先来处理一下它们。其实这么大的翘嘴已经是蛮大的了，那这条，就有30几公分、40公分了，把它鳞去掉。用电打的不好用啊，把鱼都打坏了，还是手动的。用电打的，它那个鱼鳞到处飞。把这条花鲈也打一下鳞。这条鲤鱼呢就不需要去鳞了。我们这边非常喜欢吃鲤鱼的鱼鳞，给它抽一下筋就得了。接下来就是把鱼线取出来，鱼线在这个位置，鱼线比较新，所以要把它取出来，在这里，然后用刀拍一拍，边拍边抽线啊，那这条线呢就取出来了。好了，两条鱼线呢都取出来完了。这条是花鲈，这么小的都有蛋了，它是成年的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这两条鱼呢，我们拿来做红烧鲤鱼和花鲈。接下来是处理翘嘴了，翘嘴是非常好吃的。河鱼里面我觉得最鲜甜的就是翘嘴了，它的鱼鳃是非常锋利的。给你们看一下翘嘴的肚子，很干净的，它基本上没有什么黑膜的。接下来再彻底的把它冲洗一遍，这个翘嘴的小刺特别多，所以呢一定要打下去细一点。这样才能把小刺切断，吃的时候才不会吃到小刺。好了，现在的翘嘴就全部打好花刀了，都是这样的，两面都是一样。它小刺在这个位置，一定要把它切断，切不断，在吃的时候就容易吃到它。
就这样一定要切断的。鲤鱼呢需要打几刀，花刀。让它方便入味一点。这个花炉也打几刀，厚的地方打一下。好，这样就可以。去好皮的姜，把它切片。然后把切好的姜片放到鱼的肚子里，每条鱼一片就可以。姜可以去腥增香，但是你直接放到锅里面去煎它会煎糊，所以直接放到鱼的肚子里就可以。每条鱼一片到两片，大一点的两片，小一点的一片就可以。然后用吸水纸把鱼表面上的水分给它吸干净，在煎制的时候才不容易粘锅。好了，这个翘嘴就处理好了。接下来切一点姜末，刚才切的姜片把它改刀切丝，然后把它切碎。蒜头拍打，然后剁碎。葱白切成小段，葱叶切成葱花，一个番茄去皮，这个番茄可以拿来摆花摆盘用的，把它做成玫瑰花就可以。这一朵玫瑰花就出来。番茄把它切成小块，切好放一碗准备用。所有的食材都准备好了，接下来开始制作。先把锅烧热，下多一点的油润锅，把锅里面的油烧至冒烟，再把它倒出来。然后锅里面下入冷油，锅底撒入一点盐，再把鱼下锅煎。锅里面的宽度能承受几条就下几条，不要强塞，因为锅边不够热会导致粘锅。鱼下锅了之后先不要去动它，等到它定型金黄再翻过来继续煎。要记住全程用小火来煎，煎到这一面也金黄就可以出锅了。我是分两锅来煎这个翘嘴的，翘嘴和蓝刀都是比较难煎的，因为它的肉质很嫩，一碰就会烂，所以在翻动它的时候也要非常的注意。这个翘嘴呢就煎好了，煎出来的每条鱼都是完整的，说明你煎鱼的功夫就很到位了。翘嘴呢是很鲜甜的，所以只放盐，别的东西不用放，一定要保持它的原汁原味。把锅洗干净了之后，现在准备煎制鲤鱼，和煎翘嘴的步骤是一样的。花炉是去过鳞的，所以花炉先下锅。去过鱼鳞的鱼是最容易粘锅的，鲤鱼没有去过鱼鳞，所以它不容易粘锅，后面放是可以的。但是要记住一点，